我叫 Carol， 从2002年起就一直在 CareOne 康复中心从事理疗工作，至今已经超过18年。我的工作是帮助客户病后最大限度地恢复体力和身体运动机能，使客户安全地回到原来的生活环境和家人在一起。您可以很安心地来到 Livingston 康复中心，我们提供很好的医疗照顾。另外，这里优雅的酒店环境会让您康复期间身心愉悦。